要不还是……我没事。除了剑和衣服外，还从玉珍房的井里捞起了一些梳子、配饰、拂尘穗等，但都已被水浸泡到什么痕迹都没有了。谁说什么痕迹都没有？珍珠的产地，镶嵌工艺。 哪家铺子打制的，还有这切口，分明是剑锋削断所致。然而剑道一半力剑，所以这珠子一半断的干脆，一半强行掰断。实践者应是女子，与我对战，应过不了50招。但若是300个这样的女子与你对战呢？ 300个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那我只能先逃了。女子天性爱美，生死相搏时还戴头饰的，逃难时也不会例外。按这个线索去查。是，张西大人。 这是什么？这是真正的紫衣局名录。如何解读啊？古琴十三会，只带13人。 执法标记着他们的行动，比如这个明石勾四，看似是无名指按在石灰上，中指勾四弦，其实指的是石灰杀死了四人。所以，紫衣局另有暗部势力之事，你一直隐瞒着朕，奴没有隐瞒，而是。 遵从先帝遗旨。哦，你说是皇兄让你这么做的？是。朝露之变后，先帝被裘子良软禁，胆有作为，便私下命奴挑选有练武天赋的女童，重建紫衣局。这事，陛下也是知道的。 朕确实知道，但皇兄可没有让你再建一个玉珍房啊！长明宫内全是宦官耳目，千人之数过于庞大，未免引起裘子良注意，只能一点点的筛选出优秀的孩子，送往宫外训练。 那这是上位之后，你为何不如实交代？先帝有言：“若心帝有鸿鹄之志，可辅佐之；若是认贼作父，孱弱无能，便要另立门户，是吗？”奴不敢，奴不说，一是先帝之命，二是奴无能。 至今玉珍房340，别说跟陛下相比，就是比鱼儿好的也寥寥无几，实在不堪重用。那300人现在在哪儿？出了城，往岐山暂避。那前夜之事，是裘胭脂的离间计。 光王殿下，玉珍房的300人
我们已经找到了，已平安抵达岐山。知道了，紫衣局遭此重创，怕是一时间难以复起。 起来吧，谢殿下。从正午暴露紫衣局被查那天起，就应该想到玉真房会被挖出来。程曦轻视了裘胭脂，所以这棋局他未开始，便已先输了。幸好殿下，您早就猜到了玉真房会有危险。 提前派我暗中观察，再发现将其迎来袭时敲钟示警，人还是保存了下来。有什么用呢？陛下依旧势单力孤，如何能与求子两抗衡？我得想个法子。 回去帮帮他。可是，郭太后对你很是猜忌，陛下也未必真的放心你。还有裘子良，你不动，他不动，你若动，为何要让自己身处险境？万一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毕竟不会武功。我所图谋者，则配天下，盛世太平。 其他种种都不重要。